有没有同学装完海远方主机，总觉得桌面少个能搭的音箱，要么颜值不匹配，要么没什么亮点？那我最近就发现，花菜算是把这点琢磨透了。刚拿出它的时候，我第一反应居然是我啥时候买了台迷你主机？直到看到侧面的喇叭孔，才反应过来，哦，这居然是台音箱！它直接把海远房机箱的设计搬进了音箱里。别看体积小，主机该有的细节感一点没少，而且它不止长得好看，正面的彩屏还能玩出不少花样，自定义壁纸、显示电脑参数都能做到。今天就跟大家好好聊聊这台长得像主机的音箱，实际用起来到底怎么样？第一次拆箱看到它，第一反应是这外观和海远房主机太像了。正面的2.8英寸彩屏，位置和主机里的水龙头布局类似，连上后能显示壁纸或者电脑参数。旁边2个 RGB 装饰条，造型也几乎和主机里面的内存灯条差不多。再看四周，也有5个 RGB 装饰风扇造型的灯，一条长条指示灯，模仿了主机的风道设计。在驱动里把灯光调成声波同步，播放音乐时，这些灯效会跟着节奏跳动，氛围感确实不错。内部的电源管理、信号处理模块做成了类似显卡的样子，旁边还有连接底部喇叭单元的线材，这些主机相关的设计元素和音箱自身的喇叭声学结构结合的比较自然，能看得出是在往迷你主机的方向做外观，真的非常有创意。那除了主机风的外观，它正面的小屏幕才是另一个值得聊的点。打开驱动一看，内置了表情、自然、简约、赛博等7种主题风格，每个风格里还能选不同样式。我觉得最实用的是电脑状态显示，不用额外装监测软件就能直接看 CPU、GPU 内存的占用率、负载和温度。想随手瞄一眼硬件状态的话，特别方便。蓝牙连手机放歌时，把屏幕切到音乐可视化场景，还能同步显示歌词，再配上之前说的声波同步灯效，听歌氛围感直接拉满。而且它还能自定义显示图片，谁不想把自己的2次元老婆放在上面欣赏呢？但现在暂时只支持上传静态图，但官方说后续会通过 OTA 更新，支持动态视频，整体的可玩性非常强。右侧开关和2个按钮，操作逻辑特别清晰，上手贼快。电源键用来切换模式，上方旋钮转着调音量，单击一下是播放和暂停，双击还能切换音乐、游戏、电影、自定义 EQ 这4种场景。下方旋钮调节灯光亮度，单击切换显示屏壁纸，双击切换灯效，而且在音量调节、切换模式等操作，屏幕还会同步显示对应选项，完全不用死记操作，看着屏幕就能明白咋调。左侧是 USB-A 和 Type-C 充电口，单口最高支持35瓦快充，2个接口同时用的话 ，C 口输出20瓦，A 口15瓦，把屏幕切到供电状态场景，还能实时显示充电功率，日常给手机之类的设备充电完全够用，还能省下不少桌面空间。作为桌搭音箱，这实用性真的很到位。背部有独立供电口、AUX 接口、USB-A 输入口，再加上蓝牙，一共有3种连接方式，不管是想要有线的稳定，还是蓝牙的方便，都能满足。配置上，这个花在海远房音箱的硬件给的挺实在，用了2个52毫米中高音单元，加上底部的4英寸低音单元和3个无源辐射器，组成了2.1声道系统，还搭了双路地雷功放，能独立驱动低频和中高频单元，这样能避免信号干扰，还能保证60瓦连续播放不失真，峰值功率能到120瓦，再加上全 DSP 数字处理，整体声音会更清晰，层次分明，听着很自然。具体听感怎么样？咱们实一试听一下它的表现。不得不说，作为漫步者旗下品牌，音质确实有保障。实际听下来，低频下潜有力，还带弹性，氛围感很够。中高频也清新通透，不管是人声还是乐器，细节都能精准出来。这种细腻又不缺饱满的声音，不光听歌舒服，看电影、打游戏也很有沉浸感。另外，它用的是蓝牙6.0，连接稳定性高，传输距离远，抗干扰能力强，还支持双设备连接，两台设备能无缝切换放音乐，和朋友分享歌单，或者多人轮流用都很方便。总的来说，花在新出的海远房音箱 U-Cyber 不只是台只会出声的音响，更像为桌面需求定制的搭档。颜值和实用拿捏也很均衡，既能有撑氛围的外观，又能解决日常小痛点，非常全面。搭高靠谱的音质，能自定义的灯光和屏幕，刚好满足听歌视觉氛围和日常使用的需求，实用价值是拉满了。不管是日常用宅家娱乐，或是搭个个性化桌面，都能 hold 得住。尤其适合喜欢桌搭、数码或是爱游戏2次元的朋友，比如你想让海远房主机不孤单，又想桌面少点杂乱双箭头，选它基本都能满足。这样看来，花在新出的海远房音箱 U-Cyber 确实是个非常优秀的选择。如果大家还有其他想看的内容，可以在评论区留言。那么以上就本期视频所有内容了，这是烟花，咱们下期视频再见。